出发去接我的狗子了。自驾过去不到2小时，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俺们到犬舍了。一进门就是犬舍的各种荣誉奖花，各种国际赛事的合影奖杯，说是全国最强，应该不过分。大名鼎鼎的全美排行第1名就是他们家的。会客厅也都是哈士奇的周边，喜欢哈士奇的友友们看见一定会很激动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我的小狗要来了。呜呜，激动，可以带着我的狗狗回家了。猫，第一次坐车，某某表示很紧张，全程抱着我不敢动。想不到哈士奇会这么腼腆。尊嘟很乖，在身上太重了，离开也是在边上乖乖靠着。就是胆子很小，很拘谨，到家不敢走，真的消暑。进了笼子，开门也不会出来。某某是属于一某重量，决定给他时间慢慢适应。